欢迎来到小王子的转运天空之城，收看你是什么人 WC 24方频道，我是王七，我是王乐妍，欢迎我们今天的大来宾陈梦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陈木青，我是一只自由自在的小鸟。是不是很跳动？我怕后置的时候真的会有一只鸟这样飞过去。我想很久而且我还一直问别人。问别人干嘛？你是什么人？你还要问别人？我就想说这样讲可以，你们可以理解吗？所以他是鸟人。他确实是有养一只鸟啊。哦，所以你应该要叫 Birdy 啊，用叫 Birdy 的人。他是啊。真假的？真的啊。你就叫 Birdy。没有啦，Birdy，差不多啦，差不多啦。好，都不正常的。我们下这边的你是什么不正常的人？好了，我们改名字。太乱了，奇怪啊。真的吗？听说是你妹嘛？对啊，对。因为姐姐怪吗？姐姐不怪，姐姐一直要想要把我导正，她已经很努力了。但好像有导正回来。他说我已经很努力，没有，我就是适时的导一下，然后发现他还是很飞，我就那你去飞吧。对，因为鸟不飞就不叫鸟啦。对，然后飞完了要回来，然后再回来，这样。对。OK， 那你但是我真的甩不掉它就是了。小鸟有很多种，你觉得你是什么鸟？你是鹦鹉。我是鹦鹉，我是鹦鹉。鹦鹉就是我讲什么他说什么。他是啊，所以他在我是鹦鹉啊，然后我有养一只很大只的鹦鹉。哦，那个什么那种灰鹰，会讲话的那种。会，所以它也会哇哇音。对，它会学我的声音。然后我阿嬤叫它小笨笨，因为它以前名字是叫小笨笨嘛。然后因为我阿嬤那个叫什么乡音嘛，然后就会说小笨笨，然后它也会，因为它模仿，它就是完全是模仿你，所以它就是讲小笨笨。因为那时候他就跟我说他养鸟，我说啊养鸟，我说那你养在房间，他说我说那他大小便，他说就到处乱大，我说所以嘞，他说有时候整套都是屎，然后所以你跟屎睡觉吗？就说对啊，所以它是鹦鹉啊，它跟那个鹦鹉在谈恋爱啊，在混在一起啊，它就变鹦鹉。不是，是他跟屎一起睡觉，这是重点。因为很多人都会问我说，你把它放出来，它不是到处乱拉屎？我就说对啊，那就擦掉就好啦，怎么了吗？就把它擦掉就好。其实我前一阵子也捡到一只鹦鹉啊，在那个公园里面，河堤的公园哦，大热天哦，没有任何人都对，连人都很少，因为我那时候是大中午的时候。然后呢？然后我那边做完运动之后，我那边休息的时候，在喝水的时候，不骗你，你就看到一只鹦鹉在地上爬，往我身上爬过来，很奇妙啊。它那个是不是叫刚果鹦鹉啊？反正我不知道，小只的绿色的，对。然后它的那个嘴巴已经可能啄东西、吃东西，到处找东西吃，已经啄到有点裂了。很可怜，因为大热天。那你能完全把它带回家吗？我会把它救起来，然后给它水喝。然后我真的不知道怎么养鹦鹉，对。然后我就沿路骑车哦，骑，因为我想说这么热天气，后来我就到了那个便利商店，然后想你知道吗？自己自作聪明有没有？我不知道鹦鹉要吃什么，就买面包给它吃，它不吃。然后什么？最后它吃水果，吃苹果。水果。对，它苹果吃了几个，我后来想说要不要养它，但是因为我觉得我没有那个照顾鹦鹉或者照顾小鸟的经验，我怕害了它。正好有一个计程车司机大哥，他说他家有养鹦鹉，所以我就把它转送给那个司机大哥。很棒哎！哇，好励志的，好感人的故事。是他其实我有点后悔耶，你知道吗？因为我沿路载他回来的时候好乖，我还有影片。对啊，很对，乖。你等一下看，我就可以跟你说是什么。而且他最后他还亲我。对，我可以现在秀出来给大家看吗？可以啊，你没有养它。其实啊，我跟你们讲，如果你们平常在外面捡到，就是像鹦鹉嘛，因为台湾它不是野生种，鹦鹉有这么亲人哦，敢这么靠近？有，就是代表它一定是走失的，因为鹦鹉不是野生种嘛，它一定是从家里面跑出去。那如果你看到鸟走失，或者是你捡到小鸟或者受伤的鸟，你就拿一个纸箱把它装起来，然后找附近可能便利商店或是警察局什么之类，就是一个固定地标，然后打给野鸟协会，他就会帮你把鸟接走。看它很乖的在我的手上，很漂亮哎。这是和尚和尚鹦鹉对，然后其实而且在七夕情人节的时候捡到的，对，然后我沿路骑车，对，是鹦鹉的一种。
我沿路骑车，他就在乖乖的在那站着那边，然你后没飞走，没有飞走，很乖啊，你对应该要养它的，这是缘很有分。灵性啊，对啊，后来有点后悔，就是转送给人家，对对对。我们可以回到来宾身上。来宾就就是帮他一剪一个只，鹦鹉番外篇。对，来宾就是鹦鹉吧，对鸟人，对，自由自在，所以你不喜欢受束缚嘛？哎，没有哎，我很喜欢受束缚哎。那你不是谁会喜欢受束缚啊？如果在感情里的话，我还蛮喜欢受束缚的，别人管我。但如果是工作上或者是很工作以外的事情，或跟朋友的话，我就不喜欢别人管我。我自由就是一个发挥嘛。要自由发挥，然后主导性很强的人。那在感情为什么那么喜欢受束缚？你喜欢被管，对，我喜欢被管。所以被管你就会觉得他很在乎你，对所以他心里变态嘛。对，心没有理变态。心里有一个被奴役性，你知道吗？对我很喜欢 M 被那如果你也遇到一个 M 怎么办？我就会觉得很无聊。你不会变 S，我不知道我不会，会吧？但是久了我还是会觉得很无聊。我还是希望对方可以多控制我一点。就是我喜欢，就是比较成熟、比较聪明的男生，脑袋好的男生。然后那种人控制欲比较强，是不是？对，我不喜欢，我好像自己都不确定。我几乎都没有，就是比方跟同年纪的男生工作的时候，从来都没有任何心动的感觉，从来没有。所以反而是比如说有一些知性的啦，然后对有一些内涵的，说出东西有料的一些男生比较吸引人。对，熟男还是有熟男的市场。我喜欢熟男。好，就是我对腹肌、肌肉这种事情，我真的就是很还好，肚子大大的也没关系。但我如果看到肚子有一点小腹男生，我会觉得很可爱。怎么办？我好怪哦。你知道我们当初拍小贺的时候啊，然后就是他有很多很奇怪的，要怎么说？就是有时候我都会觉得你很奇怪什么的。他说对啊，我就是这么奇怪。然后我就觉得怎么甩你都甩不掉。他说我就是这辈子都要黏着你。我说我没有要让你黏。他说黏就是要让我黏，就是你讲任何话你都没办法打击他，他都好像无所谓，然后没关系。它就像软棉花一样打过来把它对化解掉，然后又可以推回去。然后就说我这辈子就是要黏着你。我说我没有说要让你黏呐。然后但是很多事情他来问我，我又会帮他解决或帮他想办法或。对，然后我就觉得我上辈子到底欠你多少？没有，巨蟹座本来就是要有一种母性啊，你就觉得他需要被那个牵引和照顾啊。我巨蟹座的朋友都是来照顾我的耶。你看他多好意思。所以你知道你现在站的角度是 S， 他们是 M， 被奴役、被控制。就不是只有他，我的高中同学。对他真的很好意思。还有我之前的室友跟他都是巨蟹座，都是那种很照顾我的。所以你男生的对象就不能找巨蟹座了。有跟巨蟹座交往过。那你觉得谁照顾谁？巨蟹座照顾我。那他们有 S 的形象吗？没有哎。对啊。对。巨蟹座很所以就分手啦。因为他对我，因为我都没有被虐待到，所以我要分手。他对我太好了啊，对啊。无微不至的好会有压力。好麻烦哦，到底想怎样？难搞，你刚才搞就是在一起的时候就先赏他2巴掌，他就觉得哦，我好喜欢哦，就好像要对我凶一点之类的，我才会比较喜欢。这样讲下去会打到18禁。没关系啦，我们的节节目我们的 range 很广啊，第1集就开始到18禁。为什么我会这样啊？我也不知道，就觉得很多无聊的烦恼都是我自己制造出来的，我已经快受够我自己了。是哈，没关系，我们等下就用对不对？塔罗牌来帮你解决。好，好，那你人生其实走这个演艺路线，就从小贺开始是你的出道的嘛？对，算是19岁。好年轻，今天都比年轻，但现在几岁了？现在已经今年要27。这么久？有这么久？有吗？是这样吗？才26岁啊，现在26岁。这行有一些憧憬吗？一开始有我觉得小时候都会有，因为小时候都会把这些事情想得很美好，就哇，很梦幻，可以当明星，可以拍戏了，可以拍戏，然后漂漂亮亮这样。可其实真的不是，你知道吗？7点要拍戏，你4点就要化妆，你3点多就要起床了。你觉得一般人那个水肿都还没消对啊，就是背后有很多很辛苦，真的不是大家看到的那样。那你觉得最辛苦的是哪一个过程？
除了那么早起之外嘞。说很早起，我觉得遇到不合的演员吧。哦，遇到不合的，因为我觉得，如果说平常自己接案子工作嘛，那你常常就是一天一天就是遇到不同的人，但是拍戏的话，你是要跟这群人相处很久的时间，那这当中就要跟这些人相处，对，然后从早到晚，然后你只要有1、2个不合的，你就会整个这个剧组的气氛就不对，有一种折磨，每天还要看到他，突然有人爱发脾气啊，我不要说是谁，或者是有些人就是心性比较重啊，我也不要说是谁。我们讲的都是演员嘛，对，不是幕后的哈。对，但是有时候其实也不是说那些人是坏人，只是说刚好跟你不对痛不对，不对盘，但是你又得逼自己在那个情况下相处，其实很辛苦，还要笑脸迎人，对，还要笑脸迎人，就是尤其是就是如果你是跟他演情侣的时候。对，他真的每天都很想。你在说谁？我没有说谁，就是我在说谁？曾经。哦，曾经不是现任的。就是假设又要演很亲密的时候，就是那种可能卡的时候就这样，然后一来，哎，我跟你说，然后怎么的？好假哦！是这样，真的就是这样子。其实这是一种那个职场上面的冷暴力，不只是在剧组里面啦。对啊，那种冷暴力其实最可怕。可是5432，你是演员，你得干嘛就得干嘛。你没得选，你会忘记啦。5432以后你会忘记这个人是，但是你一卡之后就会陷入一个很尴尬，就会很多的 OS 什么东西呀？对，就会想赶快收工，对，就想赶快收工。这也很辛苦。演员的辛酸，人与人之间相处真的是算是最辛苦。真的，不管是跟任何行业都一样啦。对啊，对啊。那木青来聊聊看，比如说未来有什么规划？去年加入主持之后，就是等于是副主持嘛，然后就是会看着我们主持人，就是我现在是主持网络节目闹着玩，然后我们主持人是浩子、阿翔跟严永烈，然后他们就是因为已经算出道很久了嘛，然后在这个行业也主持这方面也很熟悉，然后其实我就会觉得，就他们太厉害了。怎么说？而且他们默契又非常，他们的默契太厉害了就是我们出去的时候，从来他们没有在对稿的，完全没有在蕊。一到一个地方，我们也没在对稿的。对，就是你讲什么，他就知道要讲什么。你一个动作，他就知道哦，现在要整人了，要接什么。然后我整个在就是状况外吗？我在状况外，我一直在看综艺节目，你知道吗？你这当下还在，他现在变观众了。对，我就在玩游戏的时候，我就会一直变成观众。这样怎么行？就不行啊！但是当然现在已经慢慢的找到默契，因为也熟了，知道什么时候可以开玩笑，知道他们的 tempo 了。但就是我今年有一个目标，就是我希望我自己是可以独当一面的。哦，对，因为我现在发现，如果这个没有他们的脑袋跟创意，一集是支撑不下去的。就是我必须要他们来整我，或是他们来对我想一些梗。对，但是如果单我一个人，我可能就是会平铺直述的把该介绍完，对，那很无聊，很无聊。然后我就觉得他们脑袋是怎么做的，就是训练出来的。对，其实是训练出来的，反应是训练出来的。他们以前一定也常常被骂，或是教导说，其实这时候你应该要怎么样就很好玩了。对。然后我每天就一直在记这些东西，是真的。号角响起，当初也是因为电视笑话冠军这样慢慢起来，对，他们也是有经历过。那因为他们2个人默契太好，太好了，好好看哦，好好看。哎，你是主持人，我也在智商之外，然后阿强就说：“你还在？啊，你是来录影的吗？”然后我就在对不起，这样子，我又忘记。以前就是会一直希望说我要演戏啊，然后玉女形象。对，我要演什么角色啊，我要当女主角干嘛。演完戏之后就觉得，哦，好累哦，不然我想要去别的地方试试看。我不会不喜欢演戏，但是我觉得你要很热爱一个东西，然后投入那个过程。像我觉得姐姐就很厉害，因为就是这过程那么辛苦，但她还是可以去在等待的过程中做很多自己的东西去充实自己。可是我可能就会觉得我一直被困在那边，然后我一直在等，我一直在等，我就会觉得我没有自己的时间。可是其实这个时间其实很多东西是可以利用，但是我比较适合就是放出去外面，就跟鸟一样。我不能被关在剧组里，我会发疯。但是你看他有一个很厉害的点，就是他吃东西，你看起来超好吃。就是我们都是，而且我们2个都很爱吃，所以我们每次见面的时候在聊美食。对，我们都在聊说下次要吃什么，今天要吃什么。好，因为为什么你知道吗？因为他金牛座，金牛座是喜欢享受美食的一个星座。对，
但金牛座不要以为你现在瘦哦，金牛座也是易胖体质哦。对，所以年纪大的时候就知道了。我是其实会易胖，如果我连续可能3-4天工作都是吃便当，然后又出去就我量体重马上就会胖1-2公斤。但如果我待在家，我可能早上就变成吃水煮肉片，就是因为我不喜欢吃淀粉，我本来就不喜欢吃淀粉，所以我就会改成吃水煮，然后就2-3天就瘦回来了。就自制力还蛮就是这样来来回回，所以大概就在那个 range 里。哇，艺人真不好当，好辛苦哦。你现在也在走这条路啊？我没有啊，我照吃，我也没有。对啊，我是连老了，你知道吗？就想说算了，不在乎了。好，来，我们回到木星。木星是本名吗？我们聊超远，我们自己聊超远。我们会一直聊很远，然后回来聊很远，就是木星是本名吗？不是。为什么？那是你自己取的还是老师取的？我找老师取的。我本来出道的时候是用陈千羽这个名字。千羽。对，那是我本来的名字。然后后面我一直想说，我好讨厌每次去看医生的时候，他叫我本名，或者是我每叫外送的时候，我会被发现那名字，我就想把它改掉。陈千羽，你的外送还不刚刚来下来领？对之类的。那你喜欢这个名字吗？喜欢，因为我觉得木青很像那个武侠片里面的，蛮诗情画意的一个名字嘛。我明明说武侠。我自己不知道从别人讲什么，我都会把它听成好的。没事好，我没有说不好啊。武侠也是好的。对啊，我只是觉得像侠女的名字啊。对，但是我觉得你们在讲两码事。对，好，我飞到那边去了。那你人生有碰到什么样的困境吗？或者是低潮的时候？低潮？还是你让人家低潮？让人家低潮？没有啊。之前比较低潮吧，之前就是我觉得在工作上面的转换的时候很低潮，要突破自己瓶颈的时候。对，就是会一直觉得说，哦，就是我就是要演戏了嘛，然后一直在等戏，一直在等戏，一直在等戏，然后那时候就会想说，可能不想要去录 YT 节目，不想要上节目，不想要怎么样，然后去拍照了，想去拍照，然后可能那时候经纪人又觉得，哦，都让你演戏了，你又去拍照。你应该是要专注在演员这个事情，然后去上表演课或什么，一直加深自己。可是那时候我的想法是，我从出道就是直接演戏，然后很多事情我其实没尝试过，然后我根本不知道我自己适合不适合，然后所以那个时候的转换期让我很痛苦，因为就是会面临说好像心里很想要，但又不知道是不是那么想要，然后又觉得说，那如果今天去拍网拍，我是不是又把我本来别人帮我经营的这个形象给毁了？然后后来我就觉得不要想那么多，就是什么事情就先做就对了。先做了之后再慢慢修正嘛。对，再慢慢修正。很好，很正确。好，那你有什么事情想要问一下塔罗牌吗？对。我弟弟想问工作，什么的？我可以问我们频道吗？可以啊，因为我觉得我们频道最近的那个浏览次数就是一直卡在一个东西，然后没有去卡在一个东西成长，卡到音的。就是不是啊？就是因为可能就是太久都不能出国了，然后一直在国内旅游的东西一直拍，然后就觉得我们一直没有进到那个演算法里面。就是一直没有进到 YT 的演算法，但是其实我们里面的内容我真的觉得很好看，很棒，就支持我们观众也都觉得很棒，可是一直局限在知道我们的里面，而扩展不出去。所以你想问的是，我想要问如何扩展吗？还是如何突破吗？还是对如何突破？如何突破现在这个成长很缓慢的窘境？好，左手抽一张牌。心儿蹦蹦跳，应该是制作单位比较心儿蹦蹦跳。他们不要看，他们不要看就好了。一样哈。今天大家很喜欢抽到这张牌。对啊，真的哦，大家好，每一个人都抽到，就一样的。但正反不一样。对，好妙哦。但它是正牌哈。然后宝剑骑士，宝剑骑士正牌，宝剑骑士我之前好多次都已经告诉大家的牌意，就是漫无目的的往前冲，就是表示说这个节目呢是先冲了再说，先做了再说，但是目的性到底是什么？你想要突破都没有很明确哈。比如说好，这个是外出打仗，比如说好，我知道我的敌人在那里，我要去攻他，他不知道敌人在哪里，然后先冲出去再讲，所以方向不明，这个不明，到处都试试看。
啊，就这样乱窜，好，所以其实变成很多事情都是很冲动的决定，要做这个东西，然后除了破了瓶颈，啊，所以当自然而然，你说如何那个突破，啊，就要找到目的性了，好，你做这个东西最大的目的性是什么？还是因为比较没主题，是没有主题性。都有可能，好，因为你这样讲主题嘛，应该是说他这个也试试看，那个也试试看，都做，对，有点对，想就是有点漫无目的，就是我走了好多条路都试试看，但我不知道我走 A 或走 B 或走 C 或走 D 哪一个可以得到 Z。我懂你意思。这边可能 A 绕了一圈说啊算了，我们还走 B 这个路线好了，那好像没什么看不到什么，那再走 C 好了，所以会变得有点漫无章法的，就像比如你也可以讲说没有主题性，就是没有一个主轴。所以我们的节目真正的主轴想要表达的是什么？对啊，因为说不定 A 走一走，其实快走到了，但是你们觉得没有用，然后马上又换 B。因为我们可能有时候比较美食，有时候比较综艺，有时候比较什么，就是去猜说大家喜欢什么，而不是说你们自己是什么。对，美食就是美食，然后大家想看美食的时候专注的这个地方。对。那你可能一下子这一题是什么，然后不行，又换另外一个了，我没有兴趣的话，我就当然就不去看了。对，所以其实比较没有目的性哈，主轴比较不明确，所以其实可以建议制作单位可能，哪一个其实可以分析说哪一个的反应比较好，其实我们走主线就走那个。但因为就像讲的，因为它本来就是一个外景节目，哈，一个行脚性的节目，但因为没办法出国，啊，在国内这些东西说实在话，大家已经拍到不想再拍了，都已经腻掉了啊，所以其实如何突破一些创意的瓶颈，或如何转换这个节目，同样是美食，那同样出外景的美食，那如何做出一些比较特别的？对，因为老实说了，专靠那个主持人的这些梗。其实有时候人家会乏掉，会腻掉，喜欢就喜欢，不喜欢就自然也不会来。对，所以而且他们的知名度已经算很强了，所以说，有兴趣的人也早就来了啊，除非它里面有个很突破性的变化或主线啊，然后才可以从主线里面再去扩展出去。对，所以因为我们说打散了嘛，哈，就可能主线主力就不强了。对，所以其实建议他们可能是要先明确的知道自己的主线是什么。在主线里面，其实我走美食就是美食，但是中间里面还是可以加一点综艺。然后在哪里的时候再加一点那个外景旅游。其实主线还是要顾到。解。好。